有时我真的很不明白女人，跟她拍了两年拖，一星期已经见两三次面了，但每个月梗有三五日好像姨妈到一样，她硬是喜欢黑我面，还要一黑就黑足全日。唉，没有做错事无端端去哄她，我真的很没面子，所以我决定了，我要跟她一起黑面。做什么你演默剧啊？黑我面跟我出街好失礼咩？你黑了我一日面喎，而家还问我黑你咩面？冇嘢啦嘛，咁我走噶啦。唔系啊 ，B B， 其实咁嘅，其实咧有啲咩驱使你咧可以黑面由朝黑到晚嘅咧？我黑面都几黑噶。你知唔知啊？我今日为咗见你啊，我戴咗个新嘅耳环啊，但你赞都冇赞我咯。大佬啊！你把头发长到遮住块面噶，点睇啊 ？B B 啊，好靓啊！其实你戴咩都咁靓噶啦，耶、yeah. 嗯！你 hea 我啊？